呼呼，哇，还是有牛排。先把虾放进去。喂，今天有味，而且是新的图案，哇哦！我现在卡这一班，因为我已经 feel 到有雨滴下来了，可是天黑黑，可是那个天气预报没有写下雨，所以我车站就在后面。我要的话，我现在就只能去车站看一下，感受一下那个雨，好像不太行。哎，车站吧。一站罢了，我提早了1个小时到学校。哦哟，好险！成功。可是我发现到我好像还要走11分钟，外面好像已经下着大雨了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怎么办呢？不会要买雨伞吧？买雨衣呀！超级无敌大雨！我昨天带雨伞，它没有给我下雨，它今天给我下雨，我无语了。还好刚才我没有坚持走，不然的话我应该现在已经是落汤鸡了。Let's go， 感觉有点不太行，不太行，真的不行。我天哪，怎么走啊？走不了啊！哇，狂风暴雨了，真是，好危险哦！我还是走了，我狼狈呀！看看我脚啊，我狼狈呀！哇！我看你这小女孩，这个明明要来了，我们还是你过不来的。过得来啊，跑着过来的。所以我们就先大数除小数等于比例。我们先大数，也就是说我们整个的这个大数，就整个的这个10厘米嘛，10K 是20厘米，然后就除以小数。小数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量我们的手机这里就可以了，大概是在7厘米左右。好，7厘米20除以7等于2.8，好，2.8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整个的一个比例，这里就是跟这里的一个相差值就是2.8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拿我们的小数乘以我们的一个比例，等于我们的一个实际高度，或者说比例尺寸。好，那就直接去量它了。这里是5厘米，好，5乘以比例2.8等于5乘2.8 14。所以我们这个高度是14厘米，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还要把这个往上走。所以呢，它这一层就这里到这里这个位置，它也是会有一定的堂体的厚度的。所以我们在13厘米左右就可以了，就不要说直接卡位卡到14，这样子等一下你会更高一点，这样子你的这个蛋糕跟手机上的比例就会有一点点小差距，它影响都不大其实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这里14厘米嘛，然后到我们这个剩下的应该就是那个就直接那个20减14等于6 cm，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身体的高度就在6 cm 就可以了。整个让它变得更圆润，然后我们再去结合我们的双手。哇，好脏啊！老师开了音乐，所以我这段需要录音。然后还有我今天煮的牛肉真的是超级好吃，超级嫩。吃完就继续干活。其实这个糖皮我真的做到有点崩溃，因为它就是一直要擀那个糖皮，擀到我们的手都已经很痛了。所以我现在对糖皮真的是不太感兴趣。可是糖皮做出来的东西真的是很好看，而且它发挥的那个范围很大。一起放。推进去！哇哦！有太阳，今天刚好遇上日落。今天是高碳日，然后也是臀腿日，所以我等一下要去做臀腿，然后
还要喝 protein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明天就是进阶课的最后一天了。哇，这个星期太快了，上个星期都没有过那么快，这个星期过得有点太快了。我很快就要多1-2个星期我就读完了。天哪，好快呀！有点夸张。我已经拿一点过来了，我没有想到这样多包裹诶。我买了什么？一起来看我到底买了什么。包包 ，again， 我那边有点多包包，但是这个包包很美。喂，这个好看，它应该是可以弄短的。这个好看，因为我看中有一个韩国的品牌，但是那一个就要1000、2000多块，这个几十块。因为我完全不会包包包的，就算我买 LV 都好，我都是当它就是这种包来用，所以我觉得我没有必要每一个都买贵的包，我就是买便宜用，可以用就好，可以拍照，可以出片，可以带出门。哦，这个我在小红书看到推荐的，一条要100多块啦，但是很美。它不是劣质的，它是有质感的。哦哇，阿嘎达会贵些，这个会比较便宜。可是这个好漂亮，它也有手链的，手链的我也有买，但是手链大概我买的也是这样子的。哦，好看，好看。看我包完了，把东西全部放进去，还放一双鞋进去，然后就可以 lock 起来，就跟我们普通的旅行箱差不多。OK， 好了就盖起来。好方便呢、哦，然后前面这里我也是放了相机那些，下面我放了鞋子，然后这边呢我就放了那个相机那些。方便for 就是来我们出一天嘛，我是带了有一点多东西。然后现在我就要去睡觉了，期待明天的 one day trip。不知道签证能不能顺利过，希望是可以顺利过啦。Good night。